阿兹特克是古代墨西哥文化舞台上最后一个角色，他们创造了辉煌的阿兹特克文明。阿兹特克一词来自纳瓦特尔语，意为来自阿兹特兰的人。根据阿兹特克人的传说，他们的祖先最先居住在太平洋附近的海岛上。在神的指引下，有一批富有冒险精神的岛民为寻找新的领地而选择离开家乡。阿兹特克人的先知告诉这群勇士，如今你们的名字不再是阿兹特克人，而是墨西卡人。假若你们能够看到一只鹰站在仙人掌上，嘴里衔着一只长蛇，那块土地便可成为你们新的定居地。在迁徙过程中，墨西卡人像游牧民族一样，以小团体形式生活。公元1250年左右，墨西卡人进入墨西哥盆地，当地的一个城邦允许他们在此定居，条件是墨西卡人要充当库瓦坎城邦的雇佣兵。墨西卡人同意了这个要求，于是库瓦坎城邦的统治者指派自己的一个女儿充当墨西卡人的头目，但是墨西卡人将国王的女儿做了祭品。库瓦坎国王听后大怒，用军队将墨西卡人驱逐了出去。墨西卡人随后四处跋涉，当他们来到特斯科科湖中央岛屿时，他们看到一只叼着蛇的老鹰停歇在仙人掌上。墨西卡人将此解读为神对他们的启示。1325年，墨西卡人在此地建立了特诺奇蒂特兰城。特诺奇蒂特兰意为战神的城市。特诺奇蒂特兰建立后，墨西卡人与特索索莫克统治下的特帕内克城邦结成了同盟。在墨西卡人的协助下，特帕内克逐渐成为区域性强权。正值特帕内克国与墨西卡人进行扩张时，墨西哥谷东部的阿科瓦国逐渐强大起来。在双方争霸之际，墨西卡人发挥了至关重要的作用。1426年，特帕内克君主特索索莫克去世，特帕内克由此陷入内乱。于是，特诺奇蒂特兰、特斯科科和特拉科潘组成了同盟。最初，三个城邦的实力相当。随着时间的推移，特诺奇蒂特兰逐渐成为联盟中的主导力量。经过一系列的扩张战争，阿兹特克联盟成为了前哥伦布时期中美洲最强大的国家。历史学者通常将阿兹特克帝国和非直接一词联系在一起。阿兹特克帝国没有全境统一的行政机构，也就是说，墨西哥谷地部落联盟仅仅是一个军事联盟。盟主特诺奇蒂特酋长为最高军事统帅，指导向外扩张。他们的征服的目标不是霸占领土，而是为了扩大征税范围。三方联盟在被征服地区设置了38个交税纳贡区，派遣收税官进行监督。战败的部落只需按时向三方联盟交税纳贡，便可保持独立身份。然而，这种暴力征服为后来阿兹特克走向灭亡埋下了祸根。在蒙特苏马一世时期，为了获取活人祭品，他发明了融贯战争。由于阿兹特克人相信，只有用活人的鲜血献祭，才能确保神灵的欢心。每年一到农闲，阿兹特克人就出兵为自己的神灵寻找祭品。阿兹特克人进行人祭的手段十分残忍。这种方式一方面能够起到震慑其他部落的作用，但在另一方面，它让阿兹特克人树敌无数。1519年，西班牙人科尔特斯受古巴总督贝拉斯克斯指派，去寻找新的奴隶和财富来源。科尔特斯到达墨西哥后，敏锐地发现阿兹特克人与其他部族之间紧张的关系。于是，科尔特斯游说其他部落与西班牙结盟。在阿兹特克人的传说中，最高神有4个儿子，其中长子是白色神。白色神重回人间的时间被祭司们认定为是1519年。恰好科尔特斯一伙人登陆的时间正是1519年，由此科尔特斯被阿兹特克人的敌对部落当作了救星。当时阿兹特克的统治者蒙特祖马2世是一位极度迷信的君主，他将骑着高头大马的白皮肤西班牙人当成了上帝。蒙特祖马热情地招待了科尔特斯领衔的团队。在观察到这个名不副实的庞大帝国其实是一个靠武力胁迫组织起来的松散联盟后，科尔特斯策划了对蒙特祖马的绑架行动。由于力量对比悬殊，科尔特斯并未取得成功。阿兹特克人对太阳神的崇拜致使他们养成了一个最为致命的习惯，这个习惯约束阿兹特克人要以生擒对手为目的，这为科尔特斯脱逃创造了条件。在与阿兹特克人的战争中，科尔特斯命手下将阵亡士兵的尸体隐藏，从而塑造出西班牙人不死的恐怖形象。科尔特斯之后对蒙特祖马2世说：“
我和我的同伴们患有一种怪病，此病只能用黄金治愈。在拿到黄金后，科尔特斯马上翻脸。他将蒙特祖马二世囚禁后，在特诺奇提特兰城居住了半年。1520年5月，从沿海地区传来消息，西班牙当局派出了一支军队，决定逮捕被认为有叛变嫌疑的科尔特斯。为了解决遭受通缉问题，科尔特斯被迫离开了特诺奇提特兰城。此时正值阿兹特克人为他们的太阳神举行庆典，在获得阿兹特克人有可能动武的消息后，西班牙人临时指挥官阿尔瓦拉多决定先下手为强。在他的带领下，参与庆典的近1万阿兹特克人遭到屠戮。当科尔特斯用阿兹特克的财富击败了从古巴来的远征队后，因蒙特祖马二世被西班牙人软禁，阿兹特克人推举了蒙特祖马的弟弟奎特拉瓦克为新任国王。感到局势不利的科尔特斯立刻让蒙特苏马二世站在高台上向群情激愤的阿兹特克人讲话。然而，此时早已处于爆发边缘的阿兹特克人根本就不在乎蒙特祖马二世的安危。在混乱中，蒙特祖马二世被石块砸中。此时，蒙特祖马二世已看清了西班牙殖民者的真面目，他拒绝了西班牙殖民者为他治疗的提议。蒙特祖马二世希望用自己的死来激发阿兹特克人的斗志。由于人数对比悬殊，科尔特斯表示，只要1周的停战时间，西班牙人便会归还侵占阿兹特克人的一切财富。不过，西班牙人并没有打算就此空手离开特诺奇蒂特兰，他们卷了皇宫金银细软后，打算逃跑。由于阿兹特克人早已设下埋伏，科尔特斯只带领少数人冲出了重围。这一场惨烈的雨夜之战，西班牙损失了154名士兵及2000多名印第安盟军。这堪称是西班牙征服美洲史上最惨烈的战役。虽然阿兹特克人赢得了胜利，但西班牙人带来的天花却导致阿兹特克新任君主在即位仅40天后便病逝。按照阿兹特克人的传统，他们要将活人的心脏和血液献给太阳神，活祭的对象就是战俘。在西班牙人逃离特诺奇提特兰城时，有部分的西班牙人被抓住去献祭。那些携带天花病毒的外来者通过祭祀将天花病传染给了阿兹特克人。瘟疫的大面积传播也与特诺奇提特兰城的地理环境有关。特诺奇提特兰城四周环水，地理环境相对封闭，加之西班牙人对特诺奇提特兰城的封锁，加速了天花病的传播。科尔特斯抓住这个机会，于1521年卷土重来。由于人口锐减和装备落后，到1525年只剩下城市西北一角还在阿兹特克人手中，科尔特斯于是下令发起最后的总攻。阿兹特克时任君主夸乌特莫克还想抵抗，但其部下看见西班牙联军已经形成合围，于是绝大部分阿兹特克人选择弃城而逃。在逃亡路上，夸乌特莫克被西班牙人擒获。夸乌特莫克要求科尔特斯杀死自己，但科尔特斯想让他替自己统治土著印第安人，并希望从他口中获悉蒙特祖马二世宝藏的埋藏地点，因此科尔特斯并没有杀他。次日，所有阿兹特克人都被赶出特诺奇蒂特兰后，西班牙人将残余的城市付之一炬。此后，科尔特斯在特诺奇蒂特兰遗址上建立了墨西哥城。由于夸乌特莫克不肯说出宝藏下落，1525年2月26日，西班牙殖民者终于丧失了最后的耐心，他们对夸乌特莫克实施了绞刑。现在，墨西哥人将夸乌特莫克视为最伟大的民族英雄。至于蒙特祖马二世的宝藏到底在何处，曾经有一些探险家自费去探险，结果均一无所获。